海上地形两派放进内战，经过这一个不断的内战呢，就当时有龙家坝等等啊，把来一个酋长。OK， 经过了多轮的谈判，最后和解。1874年，终于签署了一种第一个条约，叫做《班戈条约》。班戈条约过后呢，为了平息战争，就把这个取名大家都珍惜和平的口惠，就把这个城市亮爆改名叫做太平。太平是马来西亚绝无仅有以华文命名的城市。你去每一个地方，瓜拉伦布是马来文， 对不对？啊，哥德巴鲁是马来文，可是只有太平，伊波也是马来文，伊波是一个树，一树的名字，可是真正在英文叫做 everlasting， 就是象征着天下太平的意思。所以如果向往天下太平的所有中国朋友，一定要来太平，而且要住在这里。举杯！这个太好了，像这个意义太好了，对。啊，成就此生啊，不虚此行。